好，对，那我们是代表健体领域来出来报告哈。那我们这一次所做的主题是8周的一个动静态的一个伸展操，对我们学校的学生他柔软度的一个影响。那我们的领域成员有严俊老师、玉玲老师，还有我，还有浩明老师、彩薇老师、刚正老师。那我们也特别聘请了我们学校的统计顾问张伟老师。好，那这张图呢，其实大家已经看了大概2年有。那这个是我们健体领域的一个发展的一个架构图。那我们从健体领域一开始在做主题的时候，其实最一开始在发想的时候是在讲说，如何让学生有身心灵的一个健康的一个学生。那也因为这样子呢，我们会去想说，在课程里面不增加老师的一个课程，也不外加其他的外物来讲的话，那我们最主要是看学生的一个健康体适能，还有他的 BNI， 也就是他的一个体位。那希望在详述的了解学生的体适能跟体位之外呢，然后再从后面去探讨到课程研讨，或是特殊学生的一个体位过重或过轻的一个现象，甚至到可能到我们学校的校队里面，可能给他什么样的课程会有增加什么样的一个成果，那就是我们的稍微讲解一下，我们可能这2年、2、3年为什么一直延续在体适能上面这一块来讲，会一直在讲下去。很多人说又是体适能，对，健体领域就是体适能。好。那在我们100年度的时候呢，我们就先做到了一个学生身体基本素质的一个现况调查。在那个时候呢，我们把各个年段所施作出来的一个结果做了一个统计之后，在当年度也大概会了解说，其实我们跟全国常模做比较，其实大致上是了解是现况是好的。那只是在数据的一个细部的一个分析的时候，会发现到说，在低年级可能他的肌耐力不是很好，可能在中年级的时候，可能是他的柔软度可能不好，在高年级的时候，可能是他的心肺耐力不好。好，那这一块的部分的时候，给老师一些建议，他需要可能加强一些什么地方。那在当年度，我们也做了一个我们可能仁和国小的一个体适能一个常模表。那在101年度，也是去年的时候，我们开始做到了一个学生健康体适能的一个成长趋势，也是一样跟全国的一个常模去做一个比较，也发现到说，我们学校的体适能真的还不错。那在成长趋势表现也不错，跟全国的一个常模来讲的话是比较好的哈。那在当年度的最后呢，我们也做到了一个健体，可能在1到6年级它的课程里面去做一个课程研讨，也就是抓出可能1到6年级的它的体育课程，那跟体适能有直接相关的一些活动。我们希望老师如果在班级发现到你自己的班级的体适能在哪一项是缺失的，在课程里面你可能在那一项活动里面可以多增加时间，让他们多学一点，好，那去增加他那一块的部分。那但是呢，在去年的时候，我们在成长趋势里面看到说，我们学校的学生在坐姿体前弯越到高年级的时候，他的一个成长趋势是趋缓。那其实这个是正常跟合理的，因为我们不可能让他一直进步到无法无天，所以他一定会到趋缓，这是正常的。只是说，在去年的时候发现到6年级的时候会有退步的一个现象。那我们要如何帮助学生不要有退步的现象？那这是我们今年的主题，去研讨说为什么我们要去做坐姿体前弯，去增加它的，不见得是要增加，但是最起码要能够趋缓它退步的一个现象。所以我们的研究目的是在探讨8周的一个动静态的伸展操对我们的学校学生的柔软度的一个影响。好，研究方法，我们学校的学生，我们在4年级抽的2个班级的学生，那仪器呢最简单，坐姿体前弯。那我们的静态一个伸展的操的一个内容会分为有静态的一个伸展、肩部绕环，还有腰部绕环跟体前弯、高压腿、低压腿、弓箭步、膝绕环跟脚环，还有手踝绕环跟手臂伸展，还有侧背肌的一个伸展，11个动作。这个动作呢，其实就是我们体育课之前所做的热身操。也就是说，我们希望在热身操当中，我们能够帮助学生不要有在他的柔软操里面不要有退步的一个现象。那如果单靠1星期2节课的一个体育课来讲，其实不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效果。所以呢，我们会再增加到可能每周会有除了体育课2节课之外，在每周的晨光的2天的时间会做这样子的一个方法哈。那来看一下我们做的一个细项说明的一个示范影片。
好，看到这影片，你看到什么东西？我不是卖药的，但是真的很像卖药的。有没有？呼吸的一个调节，千万不可以闭气。好，现在我们来看我们的重点动作的一个介绍。所以我是一个步骤，其实都已经把它做了一个影片的说明。我们第一个，那如果老师有需要这段影片，当这个自己在做热身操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可以帮助你的，你可以来给我记。每一个方向呢，会做4个把拍。那这个动作的一开始呢，我们会请学生双手叉腰。立正站好，抬头挺胸，背打直，垂直于地面。接下来呢，我们会请学生的头向前，利用地心引的一个作用呢，让他的一个后肩颈可以达到伸展的一个效果。那再请4个8拍结束之后呢，再请学生头向后，一样利用这样子的动作呢，达到前面的一个肩颈可以达到伸展的一个效果。那至于两方的两侧的一个伸展呢，首先我们会先请学生一只手放在屁股后面，轻松的放下，垂直于地面，让这个地方的一个筋骨可以完全的伸直。再利用另外一只手搭上头的上方，慢慢的向反方向去延伸，去彻底的去伸展到这个方向的一个肩颈，那达到一个伸展的一个效果。那另外，我们先看到这边就好，因为如果再看下去，我真的要卖药。好，我们这11个动作其实都有一些细部的一个影片哈。那如果老师有需要，其实可以跟我去借用。那为什么要用动静态来去做？因为我们毕竟是暖身操的一个角度去看这个伸展操。那我们暖身操之后，其实学生就开始必须有活动。所以如果完全的一个静态的话，对于他们后续上可能要做活动来讲，还是有可能会造成一个运动伤害。好，那但是静态来讲，对于伸展，就是说它的柔软度来讲，是它有达到最好的一个效果哈。好，我们接下来看，那我的实验方法呢，在实施的期间8周当中，我会分前、中、后进行坐姿体前弯的一个测验，就是说，第0周开始，第4周开始，第8周开始，我会进行测验哈。那静态伸展操的一个方式是每周1、3早上的晨光时间，持续的去实施8周。那我的实验流程图呢，制作影片，刚才的分解的一个动作跟完整的最后，等一下我们会再看一次另外一个影片哈。那在下学期的时候，我会指导示范的同学，就是我可能会拉出可能6位小朋友去当我的种子小老师。那在我在教导可能这个班级实验的一个组别的班级来讲的话，这些学生会得到更多的照顾哈。好，再过来呢，下学期开始实施我的测验，那实验的内容跟方法跟前面就已经讲过了。然后最后呢，把我的数据出分，最后呢，资料分析处理结果回馈给这2个班级老师，那也可以跟大家分享的话。那第一个结果的描述呢，在下图这个表里面看到的这个长条图来讲，3个阶段是我分前、中、后去测的一个结果。那蓝色部分405的部分跟405班的部分是我的实验组，那红色部分是控制组，也就是说它除了1周除了2节的体育课之外，它并没有施做我们每周1、3晨光时间做的一个伸展操的一个实验。那在这个图里面直接看到哈，405班爬得非常快，它的成长的趋势跟4年3班比较不同。那405班在坐姿体前弯的一个成长状况是优于403。那这个结果呢，是因为我的伸展操的实验而造成的吗？那在下一个来讲，我们可以去做解释。那这个图表来讲是讲到的是变异数的估计值的一个比较表哈。那在这个表里面，大家看的可能不是很清楚，但是重点是在这边，也就是说，在学生体前弯的一个成长率的变异比率解释量是达到35%，也就是说3%，我用我的那个伸展操去介入对学生体前弯的改变量是有35%的一个影响因素，是非常的大。哦，那显示说这样子的一个伸展操，在每周1、3早上多增加这2个，对他们来讲是有很大的一个帮助。
那这里做一个结论，每周2次的一个动静态伸展操介入，对于学生的柔软度会有不错的效果。那这样子的一个结果呢，其实跟国外的一个研究也是一样，他在做静态的伸展的一个短时间的静态伸展的训练，是可以增加个人的柔软度，是一样的哈。那柔软度的好坏呢，是可以提升、促进身体活动的表现，而且维持个人的一个良好生活形态。那甚至可以降低运动伤害，这是我们最主要的。好，最后呢，可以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每周2的一个晨光时间是做动静态的一个伸展操，除了加强它的一个柔软度之外，其实可以促进学生的一个血液循环。在他早上一早来的时候，可能昏昏欲睡，可能刚吃饱饭，去做这样子的时候，当然不是说叫他吃饱饱的时候再来做这个，那可以帮助学生可能在晨光时间开始就不会昏昏欲睡，那就可以有很快速的一个进入到可能我们老师可能要给他的一个课程。好，那最后一个呢，就是我们的研究的示范影片呢，是可以供给大家做下载使用，如果你有需要的话。那最后一个示范影片呢是完整的，也就是说，如果老师你不知道，你教完学生之后，你也可以在班级上面电子白板去放这个影片，叫他跟着前面的同学去做就可以。很简单，这是一个整套的。我请这位示范同学把它整段录下来之后，也就是说你在晨光时间，如果老师要利用在这段时间去做其他事情，你放了，你可以让他们跟着一起去实做。当然前面的一个细项动作的一个分解，可以告诉他们动作的一个要领。2、3、4、5、6、7、8。4、2、3、4、5、6、7。好，接下来。那这是我们的一个实验当时的一个状况。那上面这2张图是我当时抽出来4年5班的几位小老师。那他们当时候抽出来之后，除了看了影片之外，我还带他们到地板教室面对舞蹈的镜子，让他们去看到他们的动作到底是正还是歪的，还是做不对的。一个一个去修正，然后最后到班级里面教到每一个小朋友里面的时候，他们会知道他们的要点跟要诀在哪里。那这个下面呢，是他们班在晨光时间的时候可能会做到的一个图片。好，以上是我的报告，谢谢各位。好，谢谢建平领域的分享。好，那接下来是我们的数学领域，那请艺文请准备。